传讯息给他们，就是关心大旗。我跟新董事有互动。对。他是有特别传讯关系，还是、我觉得这个时刻也不用太多的语言，就是一个关怀，偶尔一个关怀就够了。大家都是成年人，他必须要怎么样面对这些问题，应该都知道。我们也知道他的坚强啊什么，都知道。最近有看到刘真老师的对，当然有在关注，也注意，大家都是好朋友嘛。希望赶快渡过难关啊！大家一起为他们祈祷、集气、打气这样。凤哥有很意外说，因为就是刘真老师感觉平常都还蛮健康。对啊，之前在上节目同一个单元的时候，觉得很活泼嘛。反正这个人呐、就是无事就是爱借口来牛啦。这个遇事就是要未雨绸缪，不管几岁啊，每年最好都有健康检查。而现在健康检查的定义应该要在改变，我觉得要仔细，不是例行公事般，全部都检查。因为现在的人环境在改变了，什么时候要怎样不知道。人生太无常。你几岁？刚刚讲。你讲我大概卖讲就好啊。我要40万呢。娘喂，所以要健康检查。有啦，我在做检查。大家多帮忙，多加油。有特别传讯息给他们，就是关心大旗。我跟新董事有互动。对。他是有特别传讯关系，还是、我觉得这个时刻也不用太多的语言，就是一个关怀，偶尔一个关怀就够了。大家都是成年人，他必须要怎么样面对这些问题，应该都知道。我们也知道他的坚强啊什么，都知道。那新老哥有跟凤哥讲什么？没有，他是这个人，反正坚强就好。那新龙哥那边是有回说谢谢吗？还是就只有已读讯息这样？我们很了解对方，所以他没有回是正常的。但是我的关怀有到位就好。对，如果是我应该也不会去干嘛。想一想大家的立场就知道了。那我看到庆荣大在脸书的发文，就是有说希望可以用自己的命换刘真老师，会觉得有看到信龙大哥这一面吗？就很爱。当然，这是一种真情的流露了哈。这个可以想象，他们夫妻感情非常的好。每一个人都会有这样子，当你至亲遇到这种状况，都会希望能够自己来换，这个很正常，可以解释他们的真的很相爱。